接下来呢，我们各位都已经会把档案上传到云端硬碟了。然后上次有时候如果你真要删除，是不是可以点打个勾，上面有个垃圾桶，直接按垃圾桶就移除了，这就是上传跟移除的做法。哦，那现在呢，再来就是你有一个档案，这时候你希望让某些人看到，要怎么用？比如说呢，我想说，我这边有一个免费字型，我想要提供给大家用。我有下载到，不过我要先跟各位讲，这个因为我有在录影的这部分网络上很多人会看到我要先讲，这种自己下载下来的东西网络上的人家提供的资源，你不说实在话不能储存之后再分享给大家用，这在著作权上这叫做重置权，违反重置权。你变重置或者是散布了所以我应该要举另外一个例子啦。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我这边有个投影片，我想要分享给大家用那我要怎么用？有2种分享法，一种分享法是说我给你了，好，你可以下载再去修改，这随便。但是另外一种分享法是，我分享给你了，你可以直接在云端直接修改。你修改的同时，我的档案也跟着变了。这个有什么好处？第二种刚才讲的做法就是说，如果你有一群人一起在开发，或一起打一个文件，我今天我改了一半，换你改，那就可以这样子，了解吗？就是说你帮我增添哪一部分的，然后另外一个人就增添哪一部分的资料，然后我们共同把一个文件一起打完。那这就是我开放给各位可以编辑的权限。但是如果今天我是另外一个权限叫做可以检视，可以检视的话，就是说我开放给你检视的话，你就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是属于你，就好像是你自己的东西，你要怎么改随便你，但是你不会改到我之前的那个档案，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来看怎么去分享给其他人用。来，在这个地方打勾，比如说我现在要分享这个答案，我打勾，然后呢看上面的其他，请不要到更上面去更上面有人看到的也有可能是更多，也有可能是其他，不是在这里这个其他下拉就有一个叫共用。OK， 那其实它这边还有一个箭头它到这里来了你可以用传送电子邮件给协作者或者是用电子邮件附加档案，这个有什么不同？一般过去我是设这个，所以各位记不记得，有时候我寄给各位各位看到一个 email， 然后上面就有一个网址，你只要点那个网址，它就可以去做下载。我做一次给各位看我先用这个给各位看，传送电子邮件给协作者。接下来呢，它就会出现一些东西，就会出现一个这个档案。然后呢，接下来这边是你要哪些人要给他收到，这边打，好像我已经传过给你们这个的，对不起，这个好像上学期有传过给你们，我换一个。好啦，我传一个就这个了。那但是大家不要仿照我了，这个是人家网络上放的那个字型那假设举例这个，我想要分享给大家其实可以看哪些东西分享过了，看这个字来看一下如果你有共用过了，你的档案后面会有一个字叫做共用项目，这样了解吗？好，那像这个我没有共用过，那我要怎么共用给大家？我这边打勾了之后，在其他这个地方选共用，然后假设我是选传送电子邮件给协作者。好，我点了之后呢，
首先第一个要变更的东西在这里，原先权限只有私人可以看到这个档案，你想要让大家可以看得到，你就按变更。然后呢，它有3个权限，私人那就只有自己的 email 可以存取，知道连结的使用者，只要我今天那个连结我到时候寄给各位了，各位可以开我这个档案，对不对？但是如果你再把我的档案，把我的这封信件转寄给别人，那一个人也就可以再点我这个档案去下载，这叫做知道连结的使用者。那什么叫做公开在网络上呢？你按公开在网络上之后，以后各位可以用搜寻的方式打关键字，他可能就会找到你的这个档案，就可以去下载。这样了解吗？所以一般来讲，我们通常共用的部分比较不会用公开在网络上，我们一般来讲是用知道连结的使用者。然后呢，存取权基本上你就设可以检视。但是如果你是一个团队，要共同编辑这个档案，你就选可以编辑。那另外还有一个权限说，你不要给我改我原先资料的字，但是你可以加注解，那就是可以加上注解，可以吗？我们现在先用可以检视。好，可以检视之后按储存。储存完之后呢，你看现在刚才原本这边是私人，那现在你变更了之后，就变成拥有连结的使用者皆可检视。好，那哪些人你要通知哪些人可以下载，就在这里输入，就在这里输入。但是在输入的同时，这边先改一下这里，这边还有第二层，你把它切成可以检视就好。那比如说呢，那我想要寄给我们那个现在社大的同学，那比如说呢，好，假设呢我要寄给王茂夫同学，我就打一个王，可能这边就有提示的，就是只要我的通讯录里面，有你的名字，我打一个关键字，它就会跑出来。但是问题是，假设你看哦，你这边看到只有1、2、3、4、5，只有5个而已，王可能不只是5个，恐怕还有底下可能还有，可是对不起，下不去了，那怎么办？我教各位一个方式哈，这边先放着。一般来讲，我会先在这里放着。我先切回到我的 Gmail 信箱，我先暂时好像要撰写一封信件。来看我怎么做哦。收件者，好，收件者我选到士林社大这个群组。上次我们不是有编群组了吗？我就把这边的全选，然后选取，它就到这里来了。我就把我这边的，我先把游标点在空白标点一下，然后按 Ctrl A 全选 ，Ctrl C 复制，再回到云端硬碟这个，再到这个地方 Ctrl V 贴上，所有的 email 都进来了。这样会不会比较快？比你这样一个字一个字去选，它这个设计的界面稍微差了一点点，它没有像那个收件人，我可以点一个收件人就把通讯录来这样挑选，这是它唯一的坏处。但是没关系，有补救的方法，就这样子就进来了，然后共用并储存就寄出去了，大家就会看到连接了，可以吗？所以呢，我再做一次哈，比如说呢，我先这样子好了，我再做一次给各位看，我另外上传一个档案，我从这边上传。有一个档案是我要给各位的，是我编的一个 Google 的讲义 ，Google 云端的讲义，我要给各位的。好 ，Google 云端硬碟点 PPTX。好，我现在要给各位的，比如说我现在传上来，好，传完了，你也可以在这边按共用。好，但是有时候你刚传完，你根本还没有想要分享给人家，所以通常很少会在这里用啊。你要在这里用也可以，那我先把它关掉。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地方，Google 云端硬碟点 PPT 在这里有没有看到了嘛？哈，在这里了。假设呢，这个是今天9点07分，我要传给各位的，我就打勾，
接下来其他共用，好，一样，浏览权限我变更知道连接的使用者，储存，存取权这边也看清楚，可以检视，储存。接下来就是要找人了，邀请人了，邀请人了之后，来点一下，第一个先把这里先改成可以检视就好，否则人家会改了你云端硬碟的档案就惨。好，所以呢这边改完了之后，接下来又要加我们这十几个人，你慢慢这样打很慢，所以先切到 Gmail 来，我这边重做一次。你就按类似要写一个新的邮件，然后点收件者，然后呢找到你那个群组士林社党这个群组全选，然后选取，接下来人都进来了嘛，对不对？你在这个收件者的空白这里点一下，按 Ctrl A 全选，按 Ctrl C 复制。再回到云端硬碟里面的这个邀请别人，按 Ctrl V 贴上，大家都贴上了。然后接下来呢，建议各位在这边打勾一下，传送副本给自己。好，然后按共用并储存。之后呢，其实信件就在这时候，你这边都已经进来了嘛，然后呢完成，就寄给各位了。所以我现在回到信件，因为我刚才是不是有勾传送副本给自己？所以有没有看到雅芳美工？如果我两个都寄出去了，好像两个都有。各位看到的那个什么，以电子邮件传送就是这样子。那到时候各位点过来之后，你就可以，他看到很多字型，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你就按档案下载，它就可以下载到你的桌面上。OK， 那像刚才，如果你遇到的是 PPTX， 也是一样，你可以先点一下，它会先 PPTX 它会打开的，它就打开来了。打开来之后，可是打开来之后画质会比较差，你就直接按这个按键头。下载或者是档案下载也可以，就可以把它存一个 PPTX 的档案存在你的桌面上，了解吗？可以吗？来，请各位试做一下。